日本当代艺术家是岩线司首次来台湾展出，带来个人的代表作 Ship's Cat 船仔猫系列作品。8月19号起在车城海口港看海美术馆登场，一开幕就吸引了许多民众参观。石岩线司非常重视这次在台湾的展出，今年4月就先飞来勘察场地，并且特别创作了3个全新的作品。其中高达3.7公尺的这件作品是首次亮相，也是石岩线司首次尝试金属素材的创作。看海美术馆屋顶的纯白船猫船首像，就像守护这座港口的守护之神。另外一件新作品是在呆风楼展出的黑漆宇宙睡猫，神秘又疗愈。本次的这个展览呢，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对于屏东呢来看了之后的感受以及感动，那制作了3个新的作品。那这3个作品是在我世界巡回里面呢所没有的，那这里面也涵盖了祈祷以及希望。那未来呢，能够在屏东这边呢，希望带来和平，也带来健康。屏东县长周春米感谢石岩线司把第1次给了屏东。这次我们策展的主题就是船猫，因为船上要有猫咪一起来守护安全，一起来守护食物，一起来顺利的完成任务。我们非常感谢这个 Kenji 老师，为了屏东的这个策展特别设计了创造了3个很棒主题的船猫。船猫系列的猫总是戴着防护面罩，传达出石岩线司对科技可能带给人类未来末日的思考和情感。石岩线司船仔猫特展总共展出12件雕塑品，以及艺术家手稿和35幅画作，展期到11月19号。还有艺术家日本官方船猫迷你雕塑扭蛋，以及专属的纪念商品，限量贩售，欢迎来收藏。正声记者王静慧、宋梦洁采访报道。伤心的时候有我陪伴你，欢笑的时候与你同行，关心你的点点滴滴。正声广播电台。